大竹板那个叫呱呱，问声您好像大家，大家都说中国话，那个视频大赛比高下，比发音比声调，汉语实在是太奇妙，说八百标兵奔北坡，炮兵并排北边跑，炮兵怕把标兵碰，那个标兵怕碰炮兵炮。哎，忘了介绍这小伙儿，闪闪发光就是我，学生我叫杨初克，母语发音杨初克，我的老师对我说，小伙儿你叫杨初克，知恩从来没忘过，苦愿学习有声色。即是口齿王考试，秦明古于中文日，端午春节中秋月，很多我都体验过，中文作伴很快乐，腾飞逐梦杨初克。说中国的地理大无边，面积960万，东西南北离得远，各地的饮食有特点，南边甜那个北边咸，东边辣了西边酸。说中国的历史代代传，上下纵横5000年，三国南晋南北朝，那个五代十国宋会元，自打发明做贡献，你看万里长城东伟岸，学习汉语举中国，不倒长城悲好汉。中国的文化有内涵，孔子命名建学院，那个文化交流与互鉴，一带一路衔金源，那个共同分享共同建，这20多岁正青春。你要问我怎么办，天山不掉边边面，那个龙行大大向前看。谢谢。